江上无处事，唐·贾岛。闽国扬帆去，蟾蜍窥复原。秋风生渭水，落叶满长安。此地俱会稀，当时雷雨寒。兰饶书未返，消息海云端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自从你扬帆航到福建，已经是几度月缺又月圆，分别是秋风吹拂着渭水，落叶飘飞洒满都城长安。记得在送别宴会的夜晚，雷雨交加，天气让人生寒，你乘坐的船还没有返回，你的消息还远在海云边。